老外可能会玩枪。送了一个是吧？哦，这查余额还要钱。对，这个就是余额。个十百千万，十万百万千万，一千一百万。对。可以可以，有钱人。吃完饭，逛逛街，消消食儿，来逛一逛湄公河的夜市。我感觉这边所有的夜市都大同小异，卖衣服、卖化妆品、卖小饰品，就这些东西了。还有卖黄金的，这黄金好粗啊，扔水里面会飘吧？真的会飘？听懂话了？听不懂。这是小朋友，是小和尚、小沙弥，还在笑啥？哎，人呢？他们俩人呢？哦呦，没了，继续。啊，你来，你来。啊，你来。哎呦，可以。哦呦。也没中，中了一个。三个都打中吧，你打，瞄准瞄准，来，可以，再来。哎呀，好吓人，就一个，浪费。一线，你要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加上那个饮料，这样的知道吧？下了没有？没有。我跟你说很难打，还有三点一线，是吧？它是歪的，打不中。打吧。你打给我打一个。打不中。你沙包撞死耗子撞的吧？对，你瞎撞的吧？你是，就很简单，跟我们上次射箭一样，三点一线嘛。来，你们两个玩。再来，再来一个。这个老外看我们玩，他也玩。来，再来一个。三点一线，知道哪三点吗？知道哪三点吗？知道了。就这个一，这个二，那个三，这样就稳一点。不行，还是刚才下坡撞死耗子了。你撞到了是吧？看别人打。他打得好高啊！哎呀，中了！感觉他好，他好标准。他们老外可能会玩枪。中了一个是吧？加油加油！看他能不能打中啊？打的那天摘了三爪的口味的，你这老外能不能打得动？看他能不能打得动？他们应该歪的哦，打动了。他们应该好打，因为他们在他们经常玩枪的，是吧？他那个是歪的，但是你再怎么打也不行。这个东西跟准不准没关系，它是靠气推动的，就是劲比较小。对，太强了。永贞夜市就是这样子的，没啥意思。所有的夜市都一个样。佳宁带我来取钱，哈哈，取老挝币吗？
对，我看银行有多少钱，可以看吗？这个手机上看就行了。这里面不能看吗？这也可以看。我呢，我给你看一下，没多少了吧？应该最近花了很多。这直接查余额不就完事吗？那个查余额的话，好像还要钱。手机上这个查。哦，这查余额还要钱？对，这个就是余额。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一千一百万。对。可以可以，有钱人。去。你这是把人民币存进去，然后取出来老挝币吗？没有，找别人换汇的。也是要换？对，换汇换到手机银行，我随取随用嘛，就很方便。哦，明白。需要用钱就来这儿一插进去就能取了。外国人也可以办老挝的银行卡？可以啊，这不就取出来了？这取了200万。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、16、17、18、19、20。他会不会给你假钱？不会，老挝没有假钱。哦，没有假钱。对，你还取啊？对，还要取啊，再取200万，取400万嘛。你不是都要300多万了吗？啊，我自己要留个100万左右吧。我跟我妹两个人从进老挝到现在花了600多万了。没钱了，如果说今天不找佳妮拿钱的话，我们明天就要喝西北风睡大街了。不至于不至于，兄弟们，到了万象还不至于喝西北风。是的。所以啊，还是那句老话，朋友多了路好走。吃也吃了，喝也喝了，玩也玩了，走了，出发回家。他那个射灯是真亮，他的射灯跟我摩托车射灯是一个牌子的。没听到蜜雪在唱歌吗？我听到了，我准备喊唱了，忘记咋唱了。你爱我呀，我爱你。蜜雪甜蜜蜜。昨天天门口唱歌，看送我送免费送两杯。省两马达。这边是夜市，没啥可逛的，跟西双版纳没啥差。咋呀？咋了？换人啊？这也能行？我就不想骑了，我不行，我的腿短了。我那两个大象长得好黑啊。大象不应该是黑色的吗？这上面的意思就是说车不能停外面，丢了不负责任。他说让停房间。要停房间？对啊，也不是我们讲的，门打开。打开你过不来。你看。你这样子，你看到前面去，对，然后再倒进来，估计得。哦，等一下，被骗单是了，又很麻烦。还不如把那个锁一下就好了。对呀，还不如锁一下就好了。佳宁说，反正这个好。佳宁说要把这个车放在房间里面，怕晚上有人偷，进不来吧？进得来吗？可以。可以进吗？哇，这个治安有点儿。不是治安有一点那个啥。你这个不是很好，明天我怕出不来呀。明天慢慢出。等一下别动啊，别动别动。我知道。好，可以进了。你先往那边。行，可以进了。这就宽松一点。把它放进去就安全一些啊。这边我位置我都有。看一下明天能不能。我明天给它抬给它抬出来。只要能进来，还有出不去的。哎呦！哎，可以可以，就放那儿呗。那你过的时候你就跨过来，过不去是吧？对。行。往后就不好到。行，你就放那儿呗。有人能过就行了。行。这个可以能过吗？他们怎么出去的？他们从这儿出去不就行了？哈哈哈哈哈！这样子就简简单单。哈哈哈哈哈！这样对，一万一他们摔掉了怎么搞？会的。对不对？这个是最好的方案。啊，就用这儿吧。如果你。往这边走，往前走，车轮都顶到这儿了，往前走。不是往前走，就在这里的，不是在那边。那他明天出去，我明天出去出不来，就这吧。对呀。我正好既然已经拿进来，我正好充个电，明天我就不用充了。就开小一点，开个5安8安的。我上次开15安，直接烧了我。你赔钱了没有？不用赔钱，他就是烧这个保险丝，我把好的保险丝又换上去就好。他这5个保险丝嘛。好的。就是小心点就行了，别的没啥问题。